从杭州沿着富春江向西来到桐庐，整个连绵的山脉就是《富春山居图》的实景地。古人做山水画，七分经历，三分想象。当我们第一次来到这个村子，张望出去就眼前一亮，这不就是山水画中的上帝视角？我们在这里造了十个房间来给人们看山，在这十个房间中，我们设计了十个看山的姿势。卧看，卧是一种最放松的状态，不知不觉中就枕山而眠。坐看，坐看如在品山，就如品茶一般。俯瞰，居高看山，一览众山之小，心里不免会升起一种神性。画中看，把山用横穿框在里面，它就变成了一个真实的山水画。借瓦看，本该出现在屋外的瓦片放到了室内，让室内外的空间发生了翻转。推开门，仿佛进入了一个充满了山与水的房间。借园看，穿过一个内院，视线把人工的景观和自然的山水串联在了一起。借鼓看，这个木构咖啡厅设计来源于传统穿斗式木构，是借古人之法。借金看，这个温泉房采用钢结构，体现现代建筑的轻盈和通透，是借金人之技。树中看，造屋时保留了老树在那里，树枝丝毫不会影响看山，反而成了山的前景。水中看，倒影中看山望月，这是欣赏美的一种最古典的方式。古人有山水情节，而我们现代人似乎遗忘后又再度回归。几千年来，山水一直都在，变化的是我们看山的心境。